家好，今天是2024年1月2号，是建民论推墙的2227。那今天的节目呢，我们来谈一谈马上就临近的台湾大选。那么台湾大选在下个礼拜六就开始正式拉开序幕了。今年2024年呢，全球一共有30多个国家将举行总统和地区的大选，而以其中6个国家或者地区的这个大选呢最引人关注。这6场关键的选举结果将牵动全球的政治联盟的重新组合，而这些关联到所有人生活的最重要的这6场大选呢，我们按照次序来算呢，第一场就是下个礼拜六的1月13号即将举行的台湾总统大选。那么第二场呢，是在2024年3月17号到3月19号俄罗斯举行的大选，普京呢是希望在这次选举中他再次连任。如果普京这次连任成功，那么他将成为俄罗斯或者是前苏联历史上继斯大林之后掌权时间最长的国家总统了。那么第三场大选呢，是印度，它将在今年的4月份和5月份举行印度的大选。那么执政党印度人民党目前已经在印度4个主要的联邦里面呢获得了3个邦的地方选举，这个呢是非常有利于现任印度总理莫迪他获得他连任的机会的。那么你看看呢，这是台湾的、俄罗斯的、印度的，那么下面呢就是欧盟。欧盟有27个国家，有4亿多选民呢，将在今年6月份对换届720名的欧洲议员对他们进行投票。而欧洲议会的选举呢，是决定了欧洲整体的走向，将决定了欧洲跟美国、跟中国、跟俄国，以及呢在这次俄乌战场上面，欧洲呢最终呢会有什么一个决断力。所以说欧洲的选举也非常的引人注目。那么另外一场大选呢，是拉丁美洲的第二大人口国，就是墨西哥，它将在今年6月份举行总统大选。墨西哥的这个选举呢，对美国和加拿大的形势，就是北美三国呢，他们呢会有呢大家彼此之间的相互关联性。那么毫无疑问来讲，全球最重要的大选是今年11月份对全球影响最大的美国大选了。那美国大选呢，支持川普的人都希望呢川普能赢，因为川普一旦赢了以后，美国目前的政策呢就全部翻盘了。但是大家都知道，川普能不能赢不取决于川普，是共和党对他的支持能力，是民众的响应程度，最关键还是要解决大选里面舞弊的问题。也就是如果你没有解决好2020年的大选舞弊，你拿什么能决定2024年的大选舞弊川普就一定能当选呢？所以说呢，川普能否当选完全不取决于就是他的支持度，而是取决大选是否能做到完全的公平。那么如果是拜登他继续获得连续执政，也就是拜登获得了连任，那美国会怎么样呢？那美国你就去看看现在有多烂，拜登他继续执政那将会更加的烂下去。也就是美国现在到拜登执政这么不到4年啊，现在就是来了几千万的这个非法移民，我们别的问题都不去讲，我们就单讲非法移民这个问题。来的这么多非法移民，拜登政府是给他们每个人发2000美金的，这些钱你想想看是达到什么程度啊。也就是一个美国人他在美国工作一辈子，他积累了他自己工作上的40个点，到他退休的时候67周岁退休的时候是拿全额，如果是再推迟退休呢还可以拿到稍微高一点，即使是你拿的高一点，你最终拿到的手上的退休金也不会达到1500美元。也就是美国纳税人奉献了一辈子都拿不到1500美元，而非法移民大摇大摆进入美国以后，每个人可以领2000美元呢？你这是什么政策啊？你这不就是拿纳税人的钱，最终没有养活纳税人，反而去养活了大量的来自对美国非法入侵的人，这些人通通到了美国就能领2000美元。你想想看，这些人为什么美国政府和美国纳税人要供给这些人，让他们去享受自己一辈子退休都享受不到的这个金额呢？而大量的上千万的非法移民的涌入，对那些合法申请政治庇护的、合法申请投资移民呢，对这些人就是极大的冲击。既然非法的来了就可以拿2000美元，人家干嘛还合法来？合法在你这申请的，我认识的申请政治庇护的有超过10年，到现在连面试机会都没有的，就别说什么批准了，就别说什么拿绿卡了，什么申请美国入籍了。
包括很多投资移民的人，我认识的有好几个投资移民的，都是属于条件相当好的，他们在美国都待了12年啊，但是他们自己拿的还是临时绿卡，到了时间就要去更换，一期一期地续他们的绿卡，他们的投资移民永远没有机会，因为什么？移民局没有那么多时间，没有那么多人来审理你们的案件嘛。每年都有几百万的非法移民涌入，现在都有上千万的非法移民在那等待，哪轮到你们这些合法移民？你们老老实来申请，你们就等着吧。所以说这就是美国现在的政策，而美国几个庇护州一边喊着吃不消，像纽约州、加州都一边喊着非法移民来的太多，他们吃不消，财政供给不上，一边又给非法移民提供大量的福利条件。加州就宣布所有非法移民在加州现在就开始享受什么？享受全民健保了，也就是非法移民呢能够享受全额的免费医疗。这对于我们这些老老实实给美国纳税的，辛辛苦苦每年交的巨额保险费的美国公民来讲，你是公平吗？你就拿我家来讲，我家全家都已经入籍，都是美国公民，全家四口人，我们每年交的医疗保险的费用是10000多美金啊，每个月有1000多美金啊，就是你这些医疗保险你是月月要交，你少一分都不行，因为你去看病还有一个起赔额，就是在这个起赔额之下还是你自费，只有达到一定起赔额以后，保险公司才给你全部报销。而维持这种保险条例，你每个月要交不菲的这个保险金，我们一家四口我不讲嘛，要1000多美金，全年我们要交到10000多。在美国像我们这种老老实实纳税的人家，每个月自己交保险费的人是千家万户，因为什么？只有极度贫困的人政府才会给你一个免费医疗。而对于那些富人来讲的话呢，他们反正有的是钱，对于顶级富豪他们不在乎多交一点保险费，因为他们交得起啊。但是对于所有的那些工薪阶层来讲，完全靠每个月挣得的收入然后老老实实给美国纳税的人来讲，他们每个月交纳的这个保险费对他们来讲就是一个巨大的家庭负担。可以讲全球有很多富裕发达的国家早已实现了全民医保，无论是加拿大也好，澳洲也好，新西兰也好，北欧的国家也好，包括台湾也好，都是全民健保，只要是这个国家的公民看病是不要花一分钱的。但是美国对不起，你要么就是先交你的保险费，等到你看病的时候在起赔额以上保险公司来给你呢，来给你报销，如果在起赔额以下你仍然要交钱，如果你根本没生什么病，那你每年交的这个保险费最终就是什么？就是肉包子打狗，也就是什么？贡献给保险公司，保险公司拿去做其他的慈善，去救助其他的穷人了。所以美国如果是拜登继续执政，民主党继续推行他现在的引进大量的移民政策，他解决不好自己的问题，他还怎么去解决全球的问题？美国凭什么当世界老大呢？那么到下个礼拜六，台湾就将举行本年度的台湾总统大选，我也就在这个礼拜我就会到台湾参加我们网红大 V 的台湾的观选团。那么出发之前呢，我会对我自己的行程，到达台湾到达日本的行程呢，再跟大家做报告。那么这一场选举显然是牵动着所有人对台湾的关注，包括中共也就是非常关注台湾今年大选将会是什么一个结果，它是开启2024年关键性的一年。从2024台湾的大选开启到今年年底美国的大选收尾，这两大选举是真正影响太平洋台海安全的政权轮替的选举。那么1月1号，国台办发言人呢就公开向台湾人喊话，称希望广大台湾同胞能够认清民进党的路线，民进党政策的极端的危险性和破坏性，坚决反对台独，在何去何从的十字路口，所有的台湾同胞你们要做出正确的选择。那么国台办的这个话就是彻头彻尾的，完全是赤裸裸的干预人家台湾大选啊，这是迄今为止中共官媒最明确的对台湾选举的介入，明确要求台湾人你们要认清台湾民进党的路线政策是极端的危害性和破坏性的，所以为了反对台独，要求什么？要求你们别投票给民进党啊！这不是共产党，他每次都是民进党最好的助攻手，他每次越要打击人家民进党，反共人就越要投给民进党，因为什么？共产党没讲说你们别把票投给国民党，没告诉你们别把票投给柯文哲吗？显然就是你们投国民党也行，投民众党也行，投柯文哲也行，投何友宜也行，就是别投民进党，因为民进党是要搞台独的，是政策的极端的危害性和破坏性，我们要坚决反对民进党的台独。
中共显然把这次选举是当成一次对台湾人的一种民意测试了，看看台湾人是否会服从北京的意志，强压台湾人，你们坚决不能选民进党啊！因为民进党呢，你们一旦选举，按照国民党去对民进党喊出的口号就是票投民进党，青年上战场，也就是你们一旦投了民进党，那很可能就要打仗了。因此来讲的话呢，就是共产党就用武统、用威胁、用战争来吓唬台湾人民，告诉你们千万不要投民进党。尤其是国台办的发言人，他在1月1号的这个新闻发言里面表示，蔡英文的路线实际上就是台独路线。这句话我讲了，我就感觉到不能理解了。蔡英文的路线就是台独路线，蔡英文都执政了8年了，那也就是8年执行的台独路线，你中共在干什么呢？习近平不只是动不动讲台湾要敢走独立路线，台湾要敢独立，我们就坚决要打嘛。那蔡英文都执政了8年，你按照你国台办的意思走的都是台独路线，那你中共为什么不打呢？习近平干什么去了呢？你不是坚决反对台独吗？那反对了台独，反对了8年都是用嘴反对的，也就是一旦台独你不是要打的吗？那为什么不打呢？国台办说台独与台海和平是水火不容的，那么8年下来我们怎么没看到台湾和中国大陆水火不容呢？你中国和台湾这8年来，你的这个贸易不是年年增长了吗？怎么叫水火不容呢？既然是水火不容的话，那毫无疑问来讲，就是水遇到火，要么是水是灭了火，要么火冲破了水，火是大火燃天。为什么现在台湾和大陆它的贸易和年年增长呢？中共死死扣住就说什么，你台湾跟我中国大陆应当是有92共识，而92共识是当时国民党跟中共呢他们所达成的一种什么一中各表的一个协议。所谓92共识，在当时国民党总统马英九他在执政时候，马英九明确就说一中各表，所谓一中各表就是你中国共产党讲的中是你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中，而我国民党讲的中是中华民国的中，也就是同样是一个中国，我们都维护同样一个中国，但是这个中国你讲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我讲的是中华民国。而中华民国对于民进党来讲相当也是反感的，民进党是不愿意提到中华民国的。你看这次民进党的总统参选人赖清德在总统辩论时候就明确就说中华民国就是一个灾难，他这句话呢是引起了极大争议的。因为你赖清德你选的是哪一国的总统呢？你选的不是中华民国的总统吗？既然中华民国是灾难，你干嘛要当灾难国的总统呢？所以这句话从法理上来讲就是不成立的，就是逻辑上是相当混乱的。那么赖清德也知道这句话呢，他说他是口误，他马上就纠正自己讲的这句话是口误，他说他正确的表达意思是中华民国的宪法是灾难。那么既然宪法是灾难，为什么不修宪？而宪法灾难也好，中华民国是灾难也好，它实际上嘛都是什么，都是一个混乱的逻辑。因为对于很多希望台湾独立的人士来说，无论是中华民国还是中华民国宪法，对他们来讲都是负资产嘛。因为中华民国的存在让台湾的处境很尴尬，中华民国既是联合国的创始国，同时又是什么，又是被共产党替代，被联合国赶出联合国以后，最终就落败成在台湾固守一方的，但是仍然国号是中华民国的。而中华民国的宪法它的名义上是包含着中国大陆的，只不过呢现在中华民国无论是国民党也好，民进党也好，还是中华民国随便哪个来执政，包括柯文哲，如果他当选，他的民众党来当选也好，他们都不可能的嘛，不可能就说我们中华民国还要反攻大陆。按照中华民国的宪法，那么所有中国大陆都是属于中华民国的领土，那既然属于人领土，你不把它统一回来吗？就是台湾为什么你不能来统一大陆呢？为什么每天坐等着中国大陆来统一你呢？既然中华民国的宪法是你完全认可的，那宪法的内容就包含了中国大陆，你为什么不去把中国大陆把它统一过来，而要放弃它？也就是你早就没有这样的理想，早就违背了中华民国的宪法嘛。既然你违背了中华民国的宪法，那还当什么中华民国的总统呢？很简单的逻辑嘛，既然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是包含了中国大陆所有的领土，中华民国就应当有志于总有一天是统一祖国大陆，把祖国大陆有一天把它反攻掉，也就是反攻大陆，收回中华民国的大好河山，使中华民国成为一个独立团结的，并且在中华民国宪法下能够独立主权的国家，
这本来是很清晰的逻辑，但是呢，中华民国七十多年对台湾的统治，现在这个对台湾来讲，无论是台湾的政治、文化、教育、民众的生活，跟中华民国都是融为一体的。那台湾人究竟是什么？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呢，还是台湾的公民呢？如果是中华民国的国民，遵守中华民国的宪法，那中华民国就应当有志于有一天要反攻大陆，要统一大陆，最终拿回中华民国，属于他那个现在被共产党篡政篡取的那99%的领土，这是中华民国的一个使命。如果你说没有中华民国，我们废弃中华民国，我们现在就是台湾公民，我们只是台湾人认同台湾，那你台湾就为什么你不去独立，你成为一个台湾共和国呢？也就是台湾人的身份认同和国家的发展困境啊，问题就出在他们是否愿意恪守中华民国。台湾能不能废弃中华民国，宣布台湾共和国成立呢？如果是台湾能够这样去做，最终就是废弃了中华民国，宣布台湾共和国成立，立足台岛，面向世界，这就跟南韩一样，也就是南韩早就是独立于北韩之外的国家，一直在国际上拥有独立的主权的。对于所谓的南北韩统一，那只是金家王朝忽悠朝鲜老百姓的一个招牌，北韩永远也没有能力去统一南韩，而南韩自己根本没有这个愿望愿意去统一北韩，你北韩穷你就一直穷下去吧，只有你心心念念要去统一人家南韩，人家南韩根本不带你混。而台湾为什么没有废弃中华民国的国号，也就是你就成立台湾共和国，这样你跟中国大陆就是两国关系，大家彼此间井水不犯河水吗？这种情况为什么不能发生？可以这样讲，叫做非不欲也，是不能也。也就是从现实政治出发，台湾它实际上早就想废弃中华民国，只是台湾废弃中华民国的这个政治后果有多么严重，从目前来讲，台湾是完全无法承受的嘛。因为如果台湾真的是废弃了中华民国，宣布了台湾共和国建立，成为一个独立的主权国家的话，那无论是中共也好，就是中国大陆也好，还是美国也好，都不允许现在的台湾你废弃中华民国的国号，你宣布台湾成立台湾共和国。首先，大陆只有确保台湾仍然坚持是中华民国的国号，维护的中华民国的这个宪政法统，那么这样呢，就可以去解决所谓内战遗留下来的历史问题，来决议台湾明天的归属。因为大陆已经继承了中华民国99%的大陆领土，台湾作为中华民国领土的一部分，自然大陆它是要把台湾所谓统一过来的，何时把它统一回来，这只是一个时间问题，而不是一个宪政主权的问题。这就是为什么中国大陆一定不同意废弃中华民国的国号的原因，在你台湾你是不能废弃的，但是共产党如果把台湾打掉了，一定是消灭了中华民国，用他的所谓中华人民共和国来统一台湾，最终什么？最终达到他自己篡政的合法性，因为他是篡夺了中华民国的这个国号，篡夺了中华民国的政权，然后是霸占了中华民国99%领土的大陆领土，他最终如果是拿掉了台湾，他一定是消灭了中华民国，最终他用所谓中华人民共和国，除了霸占大陆的政权，也一定要霸占台湾的政权，也就是共产党的目的，中华民国由他来消灭，由他用中华人民共和国来取代中华民国。所以说呢，中共一直呢动着这个脑筋，他不会同意你台湾主动放弃中华民国的国号，因为你一旦放弃中华民国的国号，你成立的是台湾共和国，台湾问题就不是中国的内政，以及呢中国曾经因为呢国共内战留下来的历史问题了，而是两边两国双边的国际关系问题了。所以中共是绝对不会什么把台湾认为是他自己的内政，从中国呢把它独立出去。这是首先呢中共对台湾的这个态度。但是台湾不要看你中国的脸色啊，台湾完全可以自己宣布废弃啊，也就是台湾主动宣布我就没有中华民国了，我现在就是台湾共和国，我台湾跟你中国就是双边关系，就是国际关系，就是两国关系。到了这个时候，你认为中共会怎么做呢？那100%中共会发动战争的，而且是毫不犹豫的战争，这个战争的后果也是目前台湾他无法承受的。这是指中共大陆的态度。那么美国的态度最关键，就是台湾能不能宣布自己是独立的共和国，能不能得到美国的支持，这是最关键。美国从历史上无论什么时候，美国都没有同意过台湾可以废弃中华民国的国号，能够让你独立建国成立你台湾共和国的。美国之所以
坚决反对台湾，杜绝中华民国，而他自己成立台湾共和国，是因为美国非常清楚，如果台湾走到这一步，100%就会发动战争，而这种战争是大大超出了目前台海这种不统不独的对美国来付出的这种巨大的战争成本。对美国而言，无论是介入台海战争，还是最终看到台湾被中国大陆收编统一，都是非常非常失败的这个战略。所以美国对台湾现在采取的是这种模糊策略，就是不统不独，维持现状，这对美国来讲是成本最低的，也就是美国能够固守台湾和中国大陆维持平衡的最好办法。所以美国历朝历届政府没有一个同意你台湾可以废弃中华民国，宣布你台湾共和国成立，最终引起中国大陆和台湾的战争，让美国在这个里面非常非常的难办。因为美国无论是出兵介入，还是美国完全是袖手旁观，最终台湾如果落入中共大陆之手，或者是说两兵交接，最终台湾被打成焦土，美国失去了台湾这个亚太地区的这么一个第一岛链的战争伙伴的话，对于美国来讲都是巨大的这个损失，美国是不会愿意看到这一幕的。因此只有目前的这种模糊战略才最符合美国对台政策的利益最大化。所以废弃中华民国国号从来都不是一个限制法律问题，而是力量对比后的国家利益的得失问题。在台湾无法承担废弃后的战争成本，而不是中华民国国号是否应该废弃、废弃合不合理的问题。台湾根本就承担不起这个战争后果。如果台湾认为自己完全有能力独立挑起自己承担这个战争后果的话，那台湾明天就可以宣布独立，废弃中华民国的国号。那么台湾能不能这样做呢？显然台湾这么多年他们都没敢这么样去做，哪怕民进党他已经执政了8年，赖清德这次再次当选上台，民进党继续延续蔡英文的路线再走入8年，这16年台湾民进党的这个统治过程，他也不敢随随便便宣布就是台湾建立共和国，直接走向独立，废弃中华民国。那么也就是说台湾不能这样做。那么中共是不是那么喜欢中华民国呢？可以讲中国共产党是咬牙切齿都恨不得要消灭中华民国，因为中华民国存在一天，也就是共产党他执政的合法性就不存在，因为共产党是非法篡取人家中华民国政权的嘛。只要中华民国存在一天，中共他就是永远是不合法的，所以中共当然想消灭中华民国。台湾如果要独立，台湾肯定是要废弃中华民国的。那么中共是不允许台湾独立，不允许你台湾，你随随便便去废弃中华民国。而中华民国共产党也不喜欢，那共产党为什么你不来废弃呢？既然海峡两岸双方都不喜欢中华民国，那么他们要废弃你不允许，那你来废弃呢？那中共就是什么？中共他不是现在宣布中华民国废弃，而是他要把中华民国打掉，他最终就是占领台湾，在完全打掉中华民国以后，中共呢他自己来去废弃中华民国，他用中华人民共和国最终来什么来统一台湾。所以说呢，最终就是什么，就是台湾他如果要宣布他成立台湾共和国，那中共肯定就要打，而美国这时候是不愿意管，台湾就有可能变成焦土。就在习近平今年新年他发布的这个新年视频里面，他说的就非常明确了，他在贺词里面提到说是祖国统一是历史必然，两岸同胞要携手同心，共享民族复兴的伟大荣光。也就是他要求台湾呢，你还是要两岸同胞大家要共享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而蔡英文他马上就对习近平这一番这么新春喊话呢，马上做出回应。蔡英文明确就说，九二共识是国民党主张用来跟中国大陆协商互动的政治基础，和中华民国宪法其实是两回事。蔡英文强调，中华民国宪法并不是风险，但是跟九二共识挂钩那才是风险，也就是九二共识跟中华民国宪法是两回事的。这就是蔡英文他要什么，要台湾人民区别中华民国宪法不等于九二共识，九二共识完全是曲解了中华民国宪法。而中共呢，他不管你台湾怎么去解释，你政党之间怎么去争端，中共是绝对不会随随便便让你台湾废弃中华民国，你宣布台湾独立的。而中共对台湾虎视眈眈，一直想武统，那么这种武统中共也是有策略的，有阶段性的。本来火箭军在没有全军覆没之前，
共军有这种一鼓作气一下拿下台湾的这种想法，尤其他在普京进攻乌克兰战争以后，他以为普京可以什么是排山倒海一举拿下乌克兰。如果普京能做到这一步，那显然给习近平就打了嘛，打了鸡血。习近平认为普京能干的我也能干，他也想一口气就吃掉台湾。过去共军对台湾的武力战争准备都是什么，都是铺天盖地，然后突发起来一下子就把台湾拿掉，本来一直是想这么去做的。哪知道火箭军这帮将军们个个畏战，一个个都不愿意上战场，一个个都贪生怕死，最终火箭军几十个将领全部倒戈，有的是出卖情报，有的是收受贿赂，有的是叛国投敌，最终就是火箭军高级将领集体倒戈以后，习近平这种利用火箭军先发制人一口气打掉台湾的这种想法基本就泡了汤嘛。那现在提拔了新的海军司令，担任了国防部长，大大加强海军的力量，现在习近平动的什么脑筋呢？可以讲中共现在出兵台湾啊，他们现在已经采取了迂回包抄的政策，这呢是我个人的分析了，也就是中共出兵台湾策略上呢很可能采取叫岛链战。所谓岛链战呢，就是占领台湾本岛这个主岛之前呢，先占领本岛周围的各个离岛，孤立封锁本岛，也就是实际上中共通过占领台湾海峡两边所有大大小小的这些离岛的岛屿，实际上能做到控制整个台湾海峡。而中共出兵控制所有离岛，占领所有小岛的这个过程中呢，几乎不会得到什么反抗。那么对整个航线的影响呢，就是在台湾海峡整个的国际商船的航线肯定有影响，但是中共会采取什么？对日韩的航线，对国际航线一律是放行开通，不影响他们的正常的航运安全，而只采取对台湾进出的商船呢，对它严控，放行其他国家的商船，对美日欧国家里面的各个商船完全几乎没有利益影响。那么美日欧国家在自己的商业利益没有影响的情况下，一般来说对中共占领个别离岛个别小岛他们不会有太大的反应。当然了，中共是蚕食了，一旦占领一个岛就会占领第二个岛，最终就把台湾本岛之外的所有小岛中共全部给你占领了。而占领这个过程中，他不得罪所有沿线往来的国际商船，让这些国际商船正常的航行，甚至他还给你全面护航呢，保证你的航行安全，对你的利益没有损失情况下，美日欧显然什么？显然不会对中共这种做法呢有太大的军事反应，只会呢口头谴责而已了。而对已经占领的这些小岛，这些台湾主岛之外的各个离岛，中共有绝对的办法，中共占领国统区他们有非常成熟的经验啊。当年他们占领延安也好，占领陕甘宁边区也好，他们对当地的那些军民都是什么？都是鼓励你们生产，放火你们的经济贸易，给当地民众呢带来一些实惠。那他今天占领的台湾附近的各个小岛各个离岛之后，他对这些岛屿上虽然会采取军事控制，但是不会影响民生，相反还会让这些小岛和大陆之间发生各种贸易，换取这些岛民对大陆的好感，最终达到什么？就是分化切割所有小岛跟台湾本岛之间的联系，而把所有的小岛的这些大大小小的岛屿全部什么把它合并，或者是跟中国大陆产生贸易以后，收买这些离岛岛民的这些人心，同时嘛，同时在所有的岛链上面，共军已经大量的进入，把所有的岛已经全部占领了。这是什么？中共以离岛为自己的第一步基地，首先什么是分化、分割以及包围这些小岛，占领这些小岛，对台湾本岛呢进行一个围困。那么围困到一定阶段，就会突然有一天进攻本岛了。那么打得下来呢，当天就打下来了；打不下来，就采取什么困死你台湾本岛的办法。大家都知道，台湾是一个岛国，它需要大量的这些能源，很多能源都是从外面进来的。当它困死这个岛之后，很多能源就根本进不来。那没有石油，没有能源进岛，那就没有办法在台湾形成那大规模的发电，没有电力生产，那什么生产也就完成不了了。也就是大大小小的工农业、商业企业，哪个不靠电力来维护？那么电力没有，台湾的生产就会大大的削弱。而台湾本身在国际市场上非常有竞争力的芯片，如果没有电力，芯片生产也会受影响。即使是已经生产出来的那些芯片运不出来的话，那外汇也就进不来。这样就是困死本岛，对台湾本岛会有相当长时间的那个困守。这就跟共
共军当年打长春呀，林彪围困长春城，最终把人家长春就是老百姓不知道饿死了几十万几百万，也就是他根本不在乎你老百姓的生死。他们一旦围困台湾岛，把2300万台湾人民就活活地把你困死在岛上，你觉得中共不会这样去做吗？而这种情况下，你觉得美日俄会派兵直接跟中共作战吗？实际上中共在各个小岛各个离岛上它是分布蚕食的，在它进攻第一个岛的时候，美日俄如果没有及时出兵的话，那以后它占领第二个岛第三个岛都不会出兵的。可以讲至少在拜登的领导下，美军对这些共军占领各个离岛各个小岛上出兵的可能性几乎为零的，最多是嘛给台湾提供一些军火援助，对大陆搞一些国际制裁。但是台湾的守护完全要靠台湾自己，你根本就别指望美日俄那些人到关键的时候他们会来支持你。那些整天幻想的美日俄会替天行道的人，你看看乌克兰就知道了。乌克兰如果不靠自己流血牺牲硬扛俄罗斯的话，他连一毛钱国际援助都拿不到的。所以说呢，对很多台湾的政治问题啊，你的判断一定要很清晰。蔡英文作为台湾现在执政的总统，他就曾经有过一个错误的判断。他最近就是在11月底的时候，他有过这么一个说法，说是中国现在内忧外患，面临着经济和政治的问题，习近平忙着解决自己的问题还来不及，不太可能现在有能力再来进攻和攻打我们台湾。我认为蔡英文这个判断是完全错误的，困兽犹斗啊，眼看着自己要垮的政权，对于这个眼看要垮政权的政党来讲，战争是挽救他们死亡的唯一途径啊！越是经济坍塌，越是要打仗。人类历史上你去看，几乎所有的对外战争都是发生在本国经济坍塌的时候。所以对习近平领导的中国政府来讲，打仗是强化权力的最佳方式，一旦开战就会形成战时模式。习近平对付那些异己，他本来就是惊弓之鸟，看哪个都是普里戈金，所以习近平对那些他感觉到不放心的人，过去还要给他安个罪名往监狱里面送，现在习近平完全可以嘛，利用战时模式直接成立行刑队，不审而杀，就像斯大林一样建立行刑队搞暗杀。对于习近平曾经判处徒刑的什么周永康、薄熙来、令计划、孙政才这一类什么野心家、阴谋家，过去还要把他们装模作样审判，然后把他们判个终身监禁关在牢里面，现在直接可以肉体物理消失了。什么红二代邓不放不服气了，什么军方李尚福他不忠诚了，什么外交部秦刚他有背叛了，通通交给行刑队，让行刑队一夜之间让他们物理消失了。习近平他完全就可以利用战争达到这个目的，所以你觉得像疯狂的习近平他什么事做不出来呢？所以台湾一定什么要居安思危，一定要考虑到不管习近平他自己他的经济怎么差，他的这个党内斗争怎么激烈，习近平怎么去困兽犹斗，也就是当习近平快要死的时候他一定会打的，你一定要做好他来打的准备，而且一定要做好国际社会不帮的准备。这是台湾完全要立足自己来跟共军决一死战，最终什么？最终守护台湾的安全，守护台湾的民族。好，今天的节目我就跟大家说到这里，谢谢大家。